大家好，这里是萌新 UP 月生，今天换个设备拍玩具。最近考虑入一个备用机，还没想好买什么。听说新 iPhone 的拍摄很强，那就顺便用它来拍这些小玩具，试试看吧。从左到右依次是守望的 Figma 和粘土，变形金刚 MPM11，右边这3个是闺蜜送的哈利波特粘土，然后是东方不败手办魔兽的小玩具，最下面是电光超人。哦，还有这个零玻璃的发卡。好，就用这些玩具来试试看吧。把这3只粘土娃娃终于弄完了。我之前没有玩过这种粘土娃娃，不知道原来衣服是可以从后面打开的，所以它穿上的时候不需要把这个娃娃给大卸8块。还有我非常想吐槽的就是赫敏有胖次，这2位男生都没有哎。不过这3只确实很可爱，而且可以看出它一些小细节的地方也很用心，比如说他们的魔杖、他们的袜子和鞋子的款式，男女生也有些差别。啊，对，它这个底座是有吸铁石的。继续吧。
合体了。更重要的是，粘土娃娃太难穿衣服了，就是袜子，3个人6只脚，天知道我穿了多久。这还没完啊！穿完袜子脚大了1圈，接下来穿鞋子难度翻倍。操作下来深感自己手残。这个胖次问题嘛，后面有胖次，2位男生没有，也许这就是魔法世界吧。东方不败非常还原。这个徒手拆高达的男人成功引起了我的注意。看这简洁却用心的底座，独树一帜的姿势，飘逸的长发，犀利的豆豆眼，浮夸的胸肌，无丝般顺滑的衣服，还有这朴实无华的老北京布鞋。把它放在高达旁边，就问你怕不怕？来看一下，这是吉安娜。刚开箱了暴雪出的雕像，很多观众吐槽脸不像。这只吉安娜面相看起来就更神似了，水元素也做得不错。这只我还蛮喜欢的，就是太小了，很多细节都没有，动作呢也比较僵硬。谢瓦纳斯就是另一种感觉了，非常的妖娆。但是底下这一坨什么鬼啊？别告诉我是一团雾啊！看着好黑暗料理啊！